湖水绿衬衫，高腰西装裤，胸前还有识别证，面对员工打招呼连点个头都散发自信气场。子瑜什么时候转行女强人了？네여기탈포그래픽좀더불리하게하고드랍시에도좀줘볼까요대표님오늘저녁일정에이사회가있던데哇哇哇，子瑜实在太适合演富家千金，扮起干练 CEO， 演技让人耳目一新。不过粉丝多看两眼不太对劲，子瑜明明没有演韩剧，而且这些场景越看越熟悉。这明明是另一名韩国女星姜汉娜参演的韩剧《Star Up》。고마워다른선택을보여줘서十月才上档的《Star Up》，明明是秀智跟姜汉娜尬演技，那子瑜的影片怎么回事？对比一下才发现，右边是真的姜汉娜，而仔细看左边子瑜其实是 key 上去的，但脸型跟表情几乎一模一样。原来这是一名子瑜的粉丝透过人工智慧合成技术，把子瑜的脸 key 在姜汉娜身上。网友知道真相，直呼这个黑科技真的好吓人，不说根本不知道影片是合成。阿江，괜찮아요？哎呦，아니에요아버지，예어제그냥잠한숨못자고이거얼굴이게상한가봐이게이거이거코피자국이에요코피자국이게걱정해줘서고마운데진짜괜찮아再看一次影片，这种耍狠的表情确实很不像子瑜，口气语调也应该是姜汉娜的声音。只能说这个 AI 换脸技术真的太高明，网友直呼越看越不舒服，全身起鸡皮疙瘩。也有人担心这样的黑科技会害女艺人被不孝人士拿来制造假的不雅照。所幸子瑜的脸现在只拿来被合成在韩剧，以假乱真，让粉丝过过干瘾。东森新闻综合报道。